哎，这小猫哪捡的？小朋友？啊，再看看，吃饭的路上捡的，看，再看看，举起来，小猫，哎呀，是个小菊，哎呀，现在都是这种情况，你知道吧？那家长，知道吗？送来的啊，又和你一样，跟做个伴吧，一起一块做个蛆虫。哎呀，这现在小区流浪猫没人管的太多了，你知道吗？现在净是这种情况。这家伙的来的干饭呢，哎呀，太有答案了。